所以这个第六章他才有写谷神啊不死，是谓玄病。这个谷神不死的心法，就是在讲这个。这老子他很多他都不明讲，可是他那个用语就让你猜的老半天，你要猜不止。什么叫谷神？谷就是你这个山呢，做高做大啊，你前面这个它慢慢它就会含住，胸椎慢慢它就会含住啊，它就好像深谷一样，越来越深，你山越大，这个谷就越来越深啊，你心就跟着下去了，心神啊，就跟着下去啊，自尽其意这些啊，你每一天都这样，你就能不死。他最高阶你就能练到不死，你要从这里开始，他就是把那个修行的心法藏在里面啊。后面有写到第六章啊，你要绵绵若存，你要把这个感觉，它这个很绵啊，不要让它流太快也不行，你这个水流太快不行，它越来越慢，很绵啊，存续得住啊，用之不勤，要每一天去锻炼，不要说一下子很认真，一下子不练，不要这样。老子才会讲，水善利万物而不争，处众人每一条经脉都下去，之所凝聚，之所悟，那个悟就是凝聚的意思啊，心也要下去啊，这个中间一个雅啊，上下都要合得很好啊，中间把它聚起来，这个好、哦、聚起来，悟处众人之所悟，把它聚住，故基于道。这样你就进道，你就开始，你会这个观流水，你就开始进道，故基于道，你才进道，接近，接近道，你还没得啊，你还未成啊，可是你就接近了，所以你会观流水，是你修道的入门槛，你要入修道的门，你要先会观流水。一直到十六章，对不对？这最重要的一章哦，他就讲到啊，自虚己啊，你这个山呢、啊，你要绵延流长，你这个山要拔得很高，你要扩展，你至少你先定住，先定住你这个背后，因为你还活着嘛，你先把它定住啊，感觉越来越大，啊、来练前面。啊，你以后才有机会练到真正的扩展出去，真正的拔上去，这个是到很后面了、啊。你要先有这个流水啊，先前面要先能下去。所以你这个自虚己，你每一次练功，你先把背这样轻轻的展开啊，开始练前面往下走啊，练这个练前面是修因，是不二法门，你就是要一直修这个前面的气，一直往下走。守静笃，自虚极啊，你气就开始下来了，就能守静笃了。服务云云，你每一条脉啊，每你的所有的气，前面的气云云，就好像水流下来那种感觉，云云这种感觉，水一直往下洒，每一条气脉都要下去，各复归其根，每一条都要到脚下去。归根曰静，你真正下去了才称为静。那你现在开始在修，开始在练，就是自尽其意，就开始在学怎么清静啊，怎么静，安静的静，还不称为静啊，一定要归根。这老子就讲了，你要真正下去，你这上面也守得住，中间腰胯这边也守得住，抱得住，上面也气有下来，这边也有下来啊，下面又有一直下去。它整个流程很复杂，总之就是你要先观流水，所以这十六章它里面就也是在讲这个观流水，它是第一个，你一定要先能观流水，你才有后面的啊。知常龙，龙乃公，公乃王，王乃天，天乃道，它合起来合运起来，一个周天运行不已之后，道乃久，你才有机会越练越长久。莫生不殆啊，你才有机会跟天地合运，你才有办法啊进入那个金刚体的现象。那你自己打通任督，那个都是刚开始，你自己
啊，气往下顺行，那个是出入门槛啊，出阶就是观流水，它有分好几个阶层。好，有到你到最后修成的河道了，是什么流水？好，是甘露水，天地的水，越来越深，你不能只是浅层的，啊，浅层只是刚开始，啊，不过你有修到浅层的，啊，这个水天虚卦，啊，第一层啊，虚于沙，你肤表的气有下来也很好，总是要先有。所以我们今天讲到观流水的行收总纲啊，一观流水啊，锁骨以下，锁骨以下观流水，头位的气都不能去练，不能理它，你只要把它定好做好就好了，卷舌旋顶束颈，卷舌扣齿，这样就好了。你刚开始要练的，你一直要练的就是这个锁骨以下的气一直往下走。为什么头位不能练？你练头位，你不小心，你这个三下有浅嘛，你不小心反逆上来，你就冲头。你平常一直练，你平常从头开始练，那你三下有浅，你一走火就是冲到头上来，非常危险。所以《易经》乾卦啊，第一卦乾卦也讲到啊，天德不可为首，就是说你这头位的气。你不可以练，不可以先练，不可为首，不能先练。天德就是讲你这个头位的这边的气，你不能先练。以前啊，形意拳，门外弟子、门内弟子、入室弟子，啊，一直到入室弟子以后啊，才开始跟你讲观流水。啊，你无时不刻都在观流水。你才进入那个内在的修炼，真正练形意拳啊，八卦掌啊，太极拳啊，你真正练内家拳，你真正要进入内在的修为，啊，你真正要进入气的变化，还有这个道啊，这也是我师父希望我们啊，真正的把比较正确的啊，真正练气比较正确的，对身体比较不会有危害啊！你真正你想修道的人也知道一个方向的这个观流水啊，讲出来给大家听。今天听了这个观流水，啊，或许对你，啊，是一个很大的冲击，或什么都好，你就姑且听之啊，姑且啊试看看啊。我有很多教学视频啊，从第一集这个形意拳道功。与这个道的关联性，这些好几集你就去看，那里面还有教你练青龙取水式，这里面你不管练什么，你就是要观流水，锁骨以下观感觉，用感觉的，不要用想的，你练的时候去用感觉，好像有，哎，好像有，你够沉，心够沉，一天两天没有，一个月两个月没有，一年两年。你一直锻炼，总有一天它就有，就算你没有感觉到，它也有那个变化在里面。啊，这个是，它是属于啊这个啊道功啊内家拳，这是属于这个。啊，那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。